冰与火真的在捧 UNIQ 王一博吗？肯定不是，因为这个角色本就具有鲜活的人物特色，有点虎头虎脑，却也灵光，对于工作的信念感很强，一身正气，正是当下初入职场的我们。好多人质疑这部剧有意在捧王一博，其实整体看下来并非如此。作为主演，王一博的戏份又是一个正面形象，自然是重点。那个时候的王一博还没有爆火，岂会想到他会有如今的影响力跟号召力，更不会可以捧他吧。说什么老戏骨加盟助力，顶流明星就可以顺势转型。通过这部剧播出后的反响，王一博的演技是肉眼可见的进步，粉丝这次也没有过度的追捧，甚至虚心接受。相比之下，王一博这边反而可以低调了许多。陈晓饰演的吴镇峰在开播后亲自发文讲述了这个角色，导演傅东玉更是多次发文讲述幕后拍摄过程，剧中老戏骨演员王劲松、刘义军都发文表达对于剧中角色的理解。反观王一博这里，相比之下中规中矩，并非卖力宣传，但凡王一博卖力宣传一下的话，就会引来更多人的关注，甚至会转移视线，对这部剧而言并非好事。所以王一博的宣传走的也是按部就班，从开播至今，这部剧引来的大众关注点除了我们说的主演以外，更多的是毒贩跟缉毒警察的关系。现实题材的剧情很有社会影响力，还有剧中反派人物都很有张力，顶着羊驼头的东哥、亦正亦邪的于大夫、邪魅的姜磊，这几个角色都引来了大众的关注。除了演技征服了大众，更重要的是他们演出了毒贩的狠、无情、残暴的一面。其实这部剧能够成功，离不开这些演员的全情投入，整个主创团队的努力。对此各位如何看待呢？是在捧王一博吗？为何配角的表现却让人记忆深刻？各位留言讨论呗。